行了，回去吧。九思，你带玉照他们回去吧。我就再送一里，送一里我就回去。姐夫，你打城门口就这么说了，现在都送出望都十里地了，这眼瞅着可就要到蓟县了。就你话多是不是？想不想去了？不想去，回去喂马。我是我姐钦点的护卫，你不让有啥用？再说了。 谁不知道这顾家里里外外，我姐说了算。你排不上号，排不上就排不上，我吃我的软饭，关你什么事啊？九思，我们回去吧。你要是想我了，就给我写信。嗯，好吧。回去吧。 公子，嗯，你这是准备给少夫人写信呢？啊，少夫人今儿刚走，您这送信回来还不到半刻钟，就你话多，去，出去。 比如，三十万担，任务太重了，我有点后悔让你一个人去。我们打算从诸位那儿收取五万担粮。嗯、我接来我在心头 就是你的美梦玉如我我好想你停在枝头装饰你的笑容我还想牵你的手看玄宇力量白头恍惚之中有时情 天气热，我不在家，你要多注意身体。 千重山，万重山，相思风也淡。有一夜相坐对诗对有一度深秋，窗外日月星辰落，风吹叶动夜星火。 我也念着你，为了你，我定要平平安安的回来。二弟。又是三妹的来信吧？ 哎，这天天追着给我写信，说想我，想不得了，烦得很。哦、看出来了。